速减速，麻溜减速。没错，这就是整活王红牛赞助的最奇葩飞行大赛，驾着奇奇怪怪的无动力纸扎飞机，从不到3万米高的跳台一跃而飞。虽说大部分人都是来炸鱼的，但偶尔也会诞生一些炸裂的民间大佬。那么废话就不多说了，这就来看最新一期的比赛。这场的比赛场地是波兰的格丁尼亚市。首先上场的第一架飞机主题名为闪击落榜美术生，飞机的造型则是个飞机的造型。来看看首位出场的老哥们会带来怎样的表现。好家伙，飞到没飞多远，现场主持人倒是激动得很。根据计算，飞行距离是7.4米。接着5位不太专业的专业评委便开始打分，整体的创造力分数给到了一个43分，而才艺表演分比较低，只拿到了28分。最后面的数字则代表目前总分排名。接着上场的第二架飞机主题名为美丽的龙，飞机的造型与主题名相呼应，本来从设计方面看着像是能成大事，但搞笑的是他们接下来的沙雕操作。没错，临到边缘助推的沙雕队友们却突然刹车，看样子他们是觉得推得不好，想退回去重新推，但工作人员并不答应，于是直接就把飞机强行送了下去。哈哈，这波多少是有点好笑，但更搞笑的是这波还飞歪了，所以飞行距离只有3.7米。在工作人员清理水面时，主持人为了活跃气氛，也是采访起了吃瓜观众。你今天回家吃饭吗？你回家吃饭吗？还是在这吃？去。我他妈！接着便是评委们的打分环节，可以看到创意分总共只给到了35分，而才艺表演分也是只有24分，所以总成绩相对有点拉。那么继续来看第三架飞机，这架飞机的主题名为兰博基尼，实在太美，可以看到飞机的造型也是与主题名相呼应，创意方面也是非常的细节，不仅设置了尾灯，而且车子还能变形。来看看这玩意会带来怎样的表现。好家伙，显然是来炸鱼的，直接就是一个垂直坠落。虽说飞行距离只有可怜的1.9米，但是这波评委们给的创意分和才艺表演分都很高，所以这架拉胯的飞机反而还来到了第2名的位置。接着继续来看第4架飞机，这组飞机的主题名为风吹裤裆凉，飞机的造型也是个飞机的造型，看看这架飞机能不能飞起来。好家伙，还没起飞就跑偏了。不过飞行距离并没有完全拉，水花的高度也是差半米就3米。根据计算，飞行距离是4.2米，而评委们这波给的分数也还算不错，这让他们暂时来到了第3的位置。那么继续来看第5架飞机，这架飞机的主题名为有没有树枝，飞机的造型我也没看明白是个啥，知道的宝子可以科普一下，看看这玩意会带来怎样的表现。跑到拉了，可以看到几乎就是垂直坠落。不过驾驶员老哥的反应倒是蛮快的，为了避免脸部受伤，在半空中还换了个身体姿势，而飞行距离也是仅有2.3米。不过这波评委们却给了个高分，可以看到才艺表演分只差1分就满分，所以这让他们直接来到了第3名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格丁尼亚站第1部分的飞机，后面还有更多炸裂场面，喜欢看的宝子们可别错过喽。